你要学哥哥拿鞋子来玩。不去，等一下我走了，我不带你去玩了不？搞衣服脏，我就不带你去玩了。你听话吗？我一哎呀，脏脏的，拿鞋子来玩了，又脏又臭。一个都不肯吃那碗面条，就吃了一两口。我不来了，我不来了。你不要跑走哦，等下我准备出去了哦。嗯。好玩吗？好玩啦、啊！你要学阿哥啦，越来越脏啦。哎！你傻了吗？啊，去搓衣服，搓衣服啦！你神经啊！你我看你，学什么不好？学你哥，学这种啊？上岸了，上顶了，傻吧？还好这鞋平时不穿，都穿不了了。这个鞋，放到嘴巴去吧。你傻了吗？傻不傻？傻不傻？像个傻瓜一样，你看摔跤没？没得狗了你、啊。你爸说的没得救了。傻瓜！傻瓜！能把脸搓小吗？啊？喂？打电话？这个电话有点味道哦。不看一只宝贝啦，满球，大象打网球，橄榄球，橄榄球，两个小娃娃呀，正在打电话呀，喂喂喂，你在哪里呀？哎，幼儿园。我在幼儿园。两个小娃娃呀，不要搓我衣服，脏死你！你这样子越来越像你哥。Carnation。你脏脏了，离我远点。哦，你丢到沙发后面去。掉了下去，跳到了，跳下去摔跤了吗？
整天想跑出来玩。一回家你就尿裤子，出了一身的汗，换了一身衣服。要抱娃？又要抱抱？有吗？红色。红色。冰淇淋是吗？红色。橙色。橙色。答对了。黄色，黄色 ，yellow。妈妈下来呀。嗯，哥哥现在白天不想睡，晚上也不想睡，白天睡个十分钟，晚上都能玩到十二点一点钟去，不想睡。紫色，紫色 ，purple。乖不乖？有尿尿吗？没有。没有啊？什么时候问你都说没有。尿出来也说没有。喵喵喵喵喵喵。鸡鸡鸡高高了。鸡高高了，来睡觉，闭眼睛。闭眼睛睡觉。谁开眼睛睡觉的？闭眼睛。胡萝卜，你喜欢吃胡萝卜吗？嗯。喜不喜欢？喜欢。你跟哥哥都好喜欢吃那个煲汤的胡萝卜。西红柿。对啦，西红柿。番茄。番茄。黄色。黄色的鱼。哥哥又跑过去那边玩了。整天去晒太阳。嗯。整天跟着那个哥哥晒太阳。哥哥晒了吗？嗯。我们不晒哦，我们要白白的哦，好不好？螃蟹，螃蟹。螃蟹啊。红色。蓝色。蓝色吗？嗯。红色。不是。红色。哦，大鲨鱼来了。今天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喜欢我们的视频请关注我们，下期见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哎，背一个，妈，